欢迎。有没有觉得我们今天不一样啊？今天我们呢带着小兔子，还有呢这个恶魔岛的岛主呢也来到这里了啊。那我们呢今天要来吃最好吃的早餐。今天这个早餐呢跟我们昨天吃的不太一样。今天的早餐呢有2个，虽然是早餐呢虽然是都一样的东西，但是它会有日式的跟美式的，时段不同。同样这间早餐，你可能6点来吃的是美式的，可是呢，到了这个7点呢它就另外的是日式的，非常的好而且呢这边环境非常的美。哇，你看枫树你看枫树变红了很棒街道上你看人来人往都要去上班了这个时间呢，他们都要开始上班，学生很多人都是来上班，真是好我要看看我们的餐点。我们今天呢吃了很多沙拉还有鸡肉还有这个面包它的这个咖啡特别好喝，我刚刚喝了，真棒这是美惠的早餐，我要开吃了。